掉水里了。
事儿，这个习惯阿拉爷都没做到。嗯，thank you.
Moi j'ai pas d'autre en fait.就是那种少。
我舅舅在，对啊，他田里面好像管得很好，但是那看人家有没有舅舅。都还没到六十。可以。
这个月你还要加班。我的裤子想洗洗的。这地方，后面的地方啊，对呀，那可以跟我们小张一个爷爷了啊。Thank you.
了钱，让你老惨，用钱的。Thank you.
就在小城的中央，反转歌声泄露了你的方向，你的眼睛一定那么还那么漂亮，就像一湖秋水流动波光。我知道你就在前面的小巷，嘴唇轻香牵动了我的心房，你的辫子一定又长又长得很长，仿佛一束柳丝垂掉春光。
Thank you.